Yeah.
想象力。不过我不是什么香蕉、三角锥，更不是什么吸管，我就是米老鼠。答对了。是啊。那请问哪一种乌龟是用两只脚走路的？忍者龟。又答对了。请问哪一种鸭子是用两只脚走路的？唐老鸭。答对了。唐老鸭。错。唐老鸭子啦。全世界的鸭子啊都是用两只脚走路的嘛。大家开心，我猴王就开心啦。现在关头岛的疫情状况，没问题。不过这个问题要交由我们关头岛的医学博士菊芝老师来报告关头岛所面临的危机。准了，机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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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机
所有的坏事统统说拜拜。有小朋友在这里，祝大家健康平安幸福久久。说得好啊，感谢祥龙的祈福。阿妈啊，精不精彩，好不好看啊？哎呀，这龙龙好可爱啊。可是我还是好痒啊。思鹏，思鹏，阿龙，阿龙总裁，思鹏，思鹏，小思这里。
观赏鱼马的演出。今天的演出因为有大家的参与，变得更加炙热。对不起，是心里心里。哈哈笑啊笑哥哥，我们一起冲三国。会累啊，因为不能休息啊。对，
像在家里 Taylor Dance。